我之前这里面已经打死。你看看有还有哪儿不满意的，我帮你弄一下。这个是厨房，然后有很多柜子。这里有两层，我们一人一层。 你比较高，你在上面，我在下面，可以。然后这个是洗碗机、嗯，呃，洗碗机我还是认识烤箱我也认识。不好意思。嗯。抽油烟机我知道，嗯,嗯，不用讲这么详细，上次我偷过了。这边是客卫，因为你房间有独立卫生间了，所以这个我用。 方便吗？可以，不过我房间比较小，你看吧。嗯，这房间不错，我要了。 为什么？啊？你那间房间有阳台，有独立卫生间，这个房间还有点小，采光也不好。小是小了点，那也请你搬回去。你是不是觉得四千块钱太贵了？三千块钱已经是我承受极限了。你还是三千，不希望你多给。那哪行啊？哪有给的钱多住小房间的？这这样不行。房间好不好是我自己决定，不是房子决定。嗯。 不过傻子都知道要住好房间吗？所以我不是傻子。 难道他是故意把大房间让给我吗？ 抱歉，我听说这次火灾当中，您家受灾是最严重的，对吗？那又怎么样？我的意思是家里没什么贵重财产，所以还好。